有事儿？我真是受够他了。咋了？天天晚上打呼噜，天天晚上打呼噜。你说我这黑眼圈，知道他呼噜多香啊？多香？喝上跟放炮一样的。这不至于吧？你自己听听中不中？我不知道这谁能受得了他。哦，别生气，别生气，我给你拿了一个好东西，你好好治治他。止汗神器。哦。你赶紧吧，我真是我也听着这声音受不了。这好像不太管用哈。生气，你生气。这一个估计不行，一个死了，死了啊！再添上嘛，这个都烂了。嘴了，嘴咋了？嘴没事吧？嘴好好